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白子，我是白气贝尔，贝尔，安怎？贝尔，安怎？贝尔，安娜，啊，对啊，不然你是怎样？你是安卓贝尔啊？安怎贝尔？你怎么没有跟观众说这是我们的新频道？哦，是，我会这样说是有原因的啦，因为其实我们在农历7月的时候就已经放过第1集了，只不过是因为我们之前在做一些测试的时候，那我也不知道是机器的问题还是自然现象、超自然现象吧，应该这么说哈。那就是因为我们觉得怪怪的，本来是觉得没什么，那我们后来遇到很多奇奇怪怪、不可思议的事情，于是呢，一连串的导致我现在才又开始录这样子。对啊，因为那个时候是在农历7月的某一天晚上，那我们两个呢正在做拍摄前的测试。那只是说测试完的时候，当下看回放，有听到一些奇怪的一些声音。那我当下就觉得不对劲，所以我就赶快跟白子说：“还是我们就先不要录了。”那要不要先跟观众说看一下那个回放的画面？哦，好啦，我们好是在做测试，摄影机是开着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来放一下。好，这就是当时我们录下那个测试的时候，然后发出了奇怪的声音。回放的时候你再看一次，有觉得还是毛毛的吗？其实当下在相机里面回放的时候，哈，其实我就已经觉得很恐怖了。真的哦。因为其实我其实真的不是很了解啦。因为那个回放的画面应该有很清楚的听到那个整个声音，还有那个画面的感觉是有点不是很自然了，所以我们两个当下其实就是都觉得有一点恐怖。对，但是其实当时我的相机是有在晃，但有晃到了，我不晓得是不是因为晃到相机，然后才产生那种声音。但是只是觉得怪，因为有一个很奇怪的声音，在相机放的时候是比较诡异，电脑放的时候是感觉比较像是，就是可能我晃动到而产生的声音。但是当下用相机回放的时候，那个声音呢，在当时听啊，跟我们后面过了农历以后再拿出来听，声音是有点不一样的，这是让我们觉得很诡异的地方。但不知道是因为相机的差异，还是说电脑放出来的差异，这我就不晓得了。可是我们相机是新买的对，就很奇怪啊，所以我也真的就不知道是不是相机晃到问题，因为本身我有灵异体质啊。对啊，我记得你有灵异体质啊。对，我的灵异体质，我不是说我常常能看到，我是可能不知道是运气比较差，还是磁场的问题的时候才可以看到。但是呢，只要是有的时候，我都可以感应得到。比方说我身体会发毛，然后打冷战、起鸡皮疙瘩，然后或者会打嗝。最常见的就是打嗝。然后可以感受到一股冷空气，应该讲一团冷空气。对，我就会知道说，我可能又遇到了。那你感觉是？就是当初那个状况是比较偏向哪一方面？是自然还是不自然的？那灵异体质当然就是不自然的啦。所以你当下其实也有一些感觉吗？当下我是只有觉得毛，还有点鸡皮疙瘩而已。当下状况是这个。那后续我们就是还遇到一些别的事情啦。其实早在农历7月的时候，我就有在犹豫了，要赶在农历7月上播吗？要在这个期间录影吗？因为之前听人家讲说，如果说你有那种体质，什么会比较遇到什么状况的时候，那尽量就不要在农历7月录影。那我那个时候就是就不想那么多了啦，就想说就录吧。结果不知道到底是不是那一天的原因，真的。因为我觉得你的脸比较恐怖
我的脸比较恐怖。对啊，我的脸怎么恐怖了？你没事戴这个面具，看起来不恐怖吗？会吗？会很恐怖吗？我觉得观众应该可能对刚刚的那个拍摄画面可能已经一点毛毛的，然后现在又看到你这张脸，才会觉得更恐怖吧？哦，没有啦，其实我不是故意要这样子的啦，因为其实我有点脂漏性皮肤炎，那所以说就是我脸上就会出现一些很多白的，对，但我就是觉得说，那我这样子也不上相啊，因为其实会好啦，时好时坏啦，我只要不 OK 的时候，那我那个白就会出现，那我上镜也不好看，而且以后就是会，我想要录的时候，如果出现白的，我又要等它好，又要几天的时间，那干脆我就想要说戴面具。那戴面具呢，看起来又不符合我原本想说要制造出的那个效果。那我后来发现面具上再粘个面膜，面膜比较像我那个脸出现白的样子啊，那就粘个面膜。对，所以我不是故意要这样装成这样子来吓人的啊。这不是面膜，这是皮肤病。没想到你是觉得我很恐怖啊？我觉得你很恐怖，而且刚刚又看一次那个当时回放的那个画面，我觉得我现在整个人又开始毛起来了。哦，你要毛起来啊？因为之前他其实他没有灵异体质，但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跟我一起录，被我带晒了。我觉得你确实是蛮带晒的。对，因为后来我们遇到那种很奇怪的状况啊，就是在我们两个一起录之后，然后他就跟我一起，然后遇上了灵异事件。我觉得我们今天要不要先录到这里就好？对啊，我们其实我们录这个都是在晚上，然后好像怪怪的对啊，我身体现在开始一直冷起来，是打冷战。因为每次我在录一些事情，我真的就会遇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，也蛮恐怖的啊。太多真的越来越毛了。那我们下次再跟观众继续分享好了。是，下一集再继续说我们的遇到的一些事情。对。好，那今天就先到这样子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拜拜。拜拜。订阅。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